say you got a girl. How you want me? How you want me when you got a girl? 哎，白错，下雨。下雨。雨下整夜。来 ，open open， 哎，他讲三排好脏，他写天堂牌，天堂牌，耶，哇，羽毛哎，好，我们成功了，哎，站高，应该是我少数举得最高的人，啥啥什么意思？就是哦，因为你很大，对，然后你比我矮 ，OK， 好站，哈哈。他们是，他们放屁了，不要放屁，前面的。啊！天堂牌屹立不摇。刚吴敏轩问说，他们会在这里捕鱼吗？请广大网友们在底下留言回复，他们会在这里捕鱼吗？地板哦，冰火菠萝。到东京啊，各位，其实我们不是去蛋城，是东京 ，OK 吗？抹茶枣子，这是抹茶火锅。帅一帅的，帮你应景一下。我说那不错不错。等等，对，我们要一起等一下，手上的乌鱼杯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提出来能闻一闻，放两边，擦干我就上场接，搞点爱干了 spirit， 跳进去能放两遍。我们之间太多的我舍不得放手，也失去你就像失去我的麦克风。我不要我的 fans， 不要 IG 的 follow， 嘎着你再喷进来。你觉得这个人在跳芭蕾舞吗？经济独立，对不对？爱上痛啊！爱睡眠啊，老皮醉嘞！前面有大屁屁，其实也是大屁屁，真假啊？没有啊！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毕竟有那个有那一张大屁屁，真的有大屁屁，有 big ass。都说爱情要慢慢来，我的那个他却要慢慢来。我们今天是户外唱歌行程吧，因为好乐迪太贵，对。这开灯就变烂城。这也很像马铃薯，旋转马铃薯。不觉得吗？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树上的那个、LED 灯，真的吗？哦，有哎，抢到，sorry。